欢迎大家来到环游中国火车站。我现在是在重庆，现在呢我是在重庆的地铁里面，因为有很多粉丝朋友呢要求我拍摄一下重庆的地铁人流量和北上广深到底有什么区别，给我第一感觉呢是非常的拥堵，这个情况呢丝毫不亚于北上广深的人流量，不愧是西南第一大城市。现在也是上班的一个高峰期，不过也要根据一个站的不同，市中心你像这个李子坝或者说是一些比较核心的地区，它的人流量肯定会比较多。你看这个地铁站呢，人呢真的是排着队伍，人山人海的，真的很同情这些上班族啊。你看确实是有点恐怖，你看这个人流量太多了，几个地铁真的也是非常不容易。不过值得一提的，重庆的地铁的费用基本上是比较实惠的。下地铁站之后呢，可以看得见这个人流量呢也是非常的迅猛。我相信大家去过北上广深或者是成都的地铁，应该可以和重庆来一个对比，这个人流量应该是丝毫不亚于这几个地方吧。从这边出去，这个人流量现在看了有点害怕。重庆的地铁呢和广州一样都是比较方便的，直接可以用支付宝扫二维码就可以出去了。在重庆体验地铁呢，有一个非常不好的感觉，就是因为它的路程非常的遥远啊。因为重庆受地形的影响，它的那个地形呢是比较复杂的，所以呢路程是比较遥远。现在是早上的8点钟左右，按道理来说是人比较多的，可能这个站人为什么这么少了？里面还是挺干净的，它这个座位一排比较多，基本上都是设计的大同小异。里面的人还是挺少的，感觉还是挺轻松的。现在也是上班的高峰期，这边难道乘坐的人不多吗？还是什么缘故？为什么这么多空位了？确实还是比较干净和整洁的，不过先前的那个人流量啊，确实是可以堪比北上广深的。这边还可以直观的看得见地铁的司机人员在这里操作，这也是其他省份很难看到的这个景象。好，以上呢就是关于重庆地铁的一个现状，人有多有少，可以给大家做一个参考指南，谢谢大家观看。